假消息一堆，美国两大社群软体今天宣布要惩罚中国人散布反送中假消息了。那么包括的是推特跟脸书下手来砍这些造假的账户。那么打响反制中国第一枪的就是川普最常使用的这个推特。那么他们推特官方发文呢说，已经发现一个是由国家来支持的那么消息散布行动，说这些中国账户刻意挑拨以及抹黑香港的示威活动，因此呢，他们不但直接就删除了936个账户，而且还对20万个账户处以停权的处分。那么，脸书也在同一天发文，就说呢，根据 Twitter 所提供的讯息，那么的确呢，有这些假账户在操作带风向，而且经过调查，相信跟中国政府是有关联的，因此决定删除数个专业，包括了7个专业、3个群组跟5个账户等等。全部删掉，用这个方式来止血。那么社群龙头选在同时一时间来下重手，为的就是阻止这些五毛党继续的散布假消息。那么所谓的五毛党呢，就是泛指中国民间网军，他们很盲目的支持中共的指示，不见得是真的有下什么命令，但只要是北京立场的就是他们的立场。那么就有人讽刺说，他们每发一篇文就可以领到5毛钱，所以才有这个所谓五毛党的称号。而他们所散布的内容都是单方面的抹黑挑拨的讯息。那么像是呢，这一张就是描述香港媒体的图片，就把支持示威行动的媒体呢就叫做黄媒，然后就说呢，这些黄媒只会拍警察抓人打人的画面，然后呢民众去包围殴打警察的时候，然后呢这个相机就放下了，就不拍了，不报了，这明显是在丑化香港的媒体。但面对社群龙头白纸黑字的指控中国在那边带风向放假消息，中国外交部呢就提出了一个神逻辑，这是他们的发言人耿爽哦，就反问说，那为什么官媒的消息就是错误吗？就是负面吧？难不成有某些外国企业被戳到了短处，才特意打压中国海外网民吗？这到底是什么意思呢？不知一来一往之间，中美双方的恩仇路恐怕再添一笔。中持续燃烧，网络世界也不能幸免。最近网络上都能看到许多反送中的图文，其中有一些也许是来自中国的假新闻。推特官方在19号发出声明，表示将停权20万个账号。有鉴于这些账号持续在散布不利反送中的假消息，以及特殊的 IP 位置，推特怀疑这些账号其实都受到中国政府控制。推特加码表示，拒绝为国家控制的新闻媒体提供广告。紧接着推特脸书也有了动作，表示要删除7个粉丝专页。蔡英文总统得知消息后表示，脸书哦跟社群网站哦都开始社群媒体哦都开始做一些工作，来防止这些假讯息的传播。我觉得这是一件非常好的事情哦。那我倒是要跟北京方面讲一句话呢，说与其用假资讯哦来混淆这个香港人民的视听哦，倒不如跟香港人民真正好好的诚意的坐下来沟通。社交媒体带头在假新闻假讯息充斥的时代，先连根拔起。国际中心综合报道。